至圣的上帝，伫礼拜日，阮来到你的圣殿，阮较无会通，因为阮亲近你，阮的灵性会通得到健康。阮知影属灵的画面对阮来讲，毋是干那一个宗教行为，伊会影响着阮的感情，来影响着阮对平安的快乐。求天父上帝祝福阮每一个兄弟姊妹。当阮伫你的圣殿，甲你做亲近的事，求你，互阮每一个兄弟姊妹，阮的灵命得到永驻，会当赢过烦恼，会当赢过侪的情绪所带互阮负面的感受。求天父上帝，你会听运行伫今仔日的礼拜中，互阮的教会会当享受对你天灵所享受阮的恩典，亲像你日落雨天，降落雨水来灌压土地。恳求天父上帝，甲阮每一个侍奉的同工同在，互阮所念的诗歌，会当互人的心得到快乐，会当互人的心得到感动。愿你甲今仔日的聚会学长老同在，互伊所宣读的圣经会当亲像光，照伫人的内心，互人明白上帝你的话语。也求天父上帝通过书琴的同工，互今仔日的礼拜，当阮的人生死的事得到好的帮助。求天父上帝你保守每一个阮的兄弟姊妹伫今仔日做礼拜的时，阮听有你的话，阮嘛会通因为你的话来得到祝福。祝福阮的心有一个谦卑的心，甲欢喜听的心。求天父上帝照顾阮，阮伫你的面前，将今仔日的礼拜对头到尾，交伫圣神，求圣神来帮助，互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伫今仔日的礼拜拢得到利益，也得到帮助。阮安尼祈祷，我个所圣名。
亲爱兄弟，大家平安。耶稣听你，感谢主引带咱伫圣主日，佮来到伊的施恩宝座前。圣经安尼讲，你所竞选，互伊亲近你，兼伫你院内的即号人有福气。愿要因为你的厝、你的圣殿的福气来心满意足。请咱即时三甲码头来祈祷。稳定的主，听阮的上帝，阮要感谢俄罗你。主啊，你是阮生命稳定的源头。阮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，敬拜你。阮较无对你救恩的水泉欢喜来抢水。听阮的主耶稣，你有甲阮讲。人若喙焦会当就近你来啉，信你的人对伊的腹内要有活水冲出来。亲爱圣神，请你来到阮的当中，互阮伫敬拜时有主你的同在，互阮的心中有满足的喜乐。亲爱圣神，请你来，愿咱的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兄弟，咱是主所听的囝儿，咱做伙来唱圣灵的江河。在你宝座前有一道生命水流，我们今前来谦卑等候领受。在你同在中有满足的喜乐，圣灵请你来，自由运行这地。在你宝座前，在你宝座前有一道生命水流，我们今前来谦卑等候领受。在你同在中有满足的喜乐，生命请你来，自由运行这地。生命的江河流啊流，自由永流在这地。在我的里面，生命活水不停息。生命的江河自由永流到无尽。我们欢迎你，圣灵，我们爱你。圣灵的江河，生命的江河流啊流，自由永流在这地。在我的里面，生命活水不停息。生灵的江河，自由永流到无尽。我们欢迎你，圣灵，我们爱你。在你的宝座前，在你宝座前有一道生命水流，我们今前来谦卑等候领受。在你同在中有满足的喜乐，生命请你来，自由运行这地。生命的江河流啊流，自由永流在这地。在我的里面，生命活水不停息。生命的江河自由永流到无尽。我们欢迎你，圣灵，我们爱你。圣灵的江河，生命的江河流啊流，自由永流在这地。在我的里面，生命活水不停息。生灵的江河自由永流到无尽。我们欢迎你，圣灵，我们爱你。圣灵的江河，生灵的江河流啊流，自由永流在这地。在我的里面，生命活水不停息。生灵的江河自由永流到无尽。我们欢迎你，圣灵，我们爱你。
亲爱兄弟，平安甲喜乐是上帝赏赐予咱一个宝贵的礼物甲恩典。咱拢是上帝所疼的囝儿甲查某囝，咱是有福气的人。请咱即时甲咱身边的亲人朋友，咱甲伊请安，甲伊祝福讲，咱是上帝的囝儿，咱拢是有福气的人。咱是上帝的囝儿，咱拢是有福气的人。兄弟，咱的教会要把福气带到咱每一个家庭，咱下晡要到算财商苏锦节的家庭，要把上帝的幸福祝福带到因的家庭。咱做伙来，咱来试看恩典的滋味，咱要知耶和华是好，我靠耶和华的有福气。咱做伙来吟，对主的人有福气。对主的人有幸福，那阵忧愁真快乐。那是喜乐乐饮食，满心平安真得意。为你快乐，对主的人快乐，主的快乐无通比。准得着跳大欢喜，去跳准唔通放你，就地快乐，永远通地主快乐。对主的人有幸福，他也可通地快乐。你祝福因伫我心，嘴要紧地开声语。对你快乐，对主的人快乐，主的快乐无通比。心得着跳大欢喜，去跳准唔通放你，就地快乐，永远通地主快乐。对主的人有幸福，虽然行黑暗山谷，那对耶稣的脚步，为你主甲咱带路。对你快乐，对主的人快乐，主的快乐无通比。心得着跳大欢喜，去跳准唔通放你，就地快乐，永远通地主快乐。为你快乐，为你快乐，对主的人快乐，主的快乐无通比。心得着跳大欢喜，去跳准唔通放你，就地快乐，永远通地主快乐。为你快乐，为你快乐，对主的人快乐，主的快乐无通比。心要着跳大欢喜，去跳准唔通放你，就地快乐，永远通地主快乐。咱真正是有福气的人，才煞咱做伙来吟圣神，请你来。咱用敬畏的心，邀请圣神充满咱的心，互咱有受教的心，互咱听见伊要对咱讲的声，互咱有清气的心，看见上帝的荣耀。
搁较真捌你，诚心请你来改变我的心，予我看你，予我听你灵命主声音，我呼求上帝，上帝，上帝，我求主，我敬拜你，荣耀，荣耀，荣耀，我求主，圣神，请你来，圣神，请你来，充满我的心，我望来亲近你，搁较亲捌你，诚心请你来改变我的心，予我看你，予我听你主爱灵命声音，我呼求上帝，上帝，上帝，我求主，我敬拜你，荣耀，荣耀，荣耀，我求主，圣神，请你来，圣神，请你来，充满我的心，我望来亲近你，搁较真捌你，诚心请你来改变我的心，予我看你，予我听你主爱灵命声音，我呼求上帝，上帝，上帝，我求主，我敬拜你，荣耀，荣耀，荣耀，我求主，我呼求圣神，我呼求上帝，上帝，上帝，我求主，我敬拜你，荣耀，荣耀，荣耀，我求主，我呼求，我呼求上帝，上帝，上帝，我求主，我敬拜你，荣耀，荣耀，荣耀，我求主，我呼求，我呼求上帝，上帝，上帝，我求主，我敬拜你，荣耀，荣耀，荣耀，我求主。请咱真心接受礼拜。请坐啊！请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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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请
上帝啊，求你甲我创造清气的心，互我的内面有换心正直的神。这是来吟圣诗72首，俄勒专灵的主上帝，请起立吟全首。徛着用使徒圣经做咱的信仰告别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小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丢彼拉多入来受苦，定是过死埋葬落阴府。第三日对世人中国我受天，当这是全能的爸上帝的大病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，公道的教会，圣道的上通，罪赦免，肉体给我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
兄弟请坐，3到6启用。启用文39篇，启示录21章。我阁看见有新的天、新的地，因为前的天、前的地已经过去，海也无阁有。阁看见圣城，就是新的耶路撒冷，出伫天，对上帝降落。已经被万变，亲像新娘装塔来听候伊的用夫。阁听见大声对座位出讲，上帝的会幕伫人的中间。上帝甲因三角徛起，因要做伊的百姓。上帝本身要甲伊伫地来做伊的上帝。佮甲因的目开目睭，七起拢总的目屎。无阁有死实，也无阁有哀伤、嚎叫、痛疼。前的代志已经过去。坐伫座位的讲，我换心万面。佮讲，你着写伊，因为这的话是通信，是真实。佮甲我讲，已经成了，我就是阿里法甲欧米伽，是起头的甲落尾。我要对活命的水泉，白白互喙焦的人来啉。得胜的人要成接这的。我要做因的上帝，因要做我的囝。这是搁来吟圣诗，上帝294首，上帝百姓伫旷野，请坐伫吟全首。同心来祈祷，听阮的爸上帝，感谢你的疼甲恩典，互阮来到你的圣殿敬拜你。伫遮，阮为着过去一礼拜的所讲所行有得罪你的，求你怜悯赦免，求主保护洗清阮的罪，互阮用清气的心来亲近你。主，阮较无你的同在，遵守你的教示，领受你活水江河流入阮的心，医治心灵受伤的、有病痛的，
安尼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。上帝有讲，就是拄起世间的罪，叫你怜悯我。上帝有讲，就是拄起世间的罪，有你怜悯我。上帝有讲，就是拄起世间的罪，使我平安。这是俄罗请圣歌队。
恭守上帝的话，记载旧约圣经以西结书47章第1节到12节。第1节，伊带我倒转到殿门，看有水对殿的门埕的暗东流出，因为殿的头前暗东，这个水对下面对殿的正边祭坛的南边流落。伊就带我对北门出去，带我对外面弯到外门，对暗东边的门的路看，水对正边逼出来。迄人手提金色暗东行出去的时，伊就让一清肘，教我对水过去，水淹骹目；伊阁让一清，教我对水撩过去，水淹骹头有；阁让一清，教我撩过去，水淹到腰。第5节，阁让一清，水就真做河，我袂话撩过去，因为水中甜。真做会收得的水，袂了得的河。伊就对我讲：“恁主啊，你有看见这个吗？”伊就带我，互我活转到河边。我倒转去的时，看伫河边双边有树木真多。伊甲我讲：“这个水往东流去，要落到阿拉巴，直直流到海。”所发出的水要流入沿海，海里的水就变好，河水所到的所在，各样生炭的动物拢要得到活，也要有鱼真多，因为水流到遐，海里的水变好，迄个河就流到，迄个河所流到的所在，所有的物拢得到活。第10节。将来要有讨鱼人徛伫岸边，对阮基地到阮伊吉连拢做拍网的所在。这个鱼各照伊的类，亲像大海的鱼真多，总是烂土的地甲水地的所在，袂得到伊好，留地出盐。伫河的上边边要发生各类的树木，通做食物。叶袂孤单，果子出无长，逐月日结果子，逐月日结新的果子，因为这个水是对圣所流出的。树顶的果子要做食物，叶有医治的功用。再来看新约圣经启示录第22章第1节到第2节。启示录22章第1节。天使报我看城内街路中有活命水的河，清亮亲像水晶，对上帝甲羊羔的座位流出。河的上边有活命的树，结12样的果子，每月结伊的果子。伊的树叶做伊伫列邦的路用，讲道基督徒要当世界的清流。请曾牧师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伫咱要做伙来读圣经之前，咱搁一摆同心来祈祷。至圣的上帝，阮做伙组织伫礼拜堂内底，阮伫主日的时来敬拜你。今仔日你要互阮一个功课，就是应允。上帝，你伫历史顶悬，你捌通过一个先知、一个使徒，因拢看见同款的异象。就是上帝，你要想述人类生活伫一个亲像天堂、爱丁乐园迄种有活命水泉流出，是一个人好徛起，是一个平安富足的世界。咱用这个民望，用这个经文来做阮今仔日的反省，恳求天父上帝来帮助阮。通过今仔日的经文，阮会当反省，我做一个上帝你的囝儿，也是做主理管理葡萄园的工人。我要怎样尽阮的社会责任？我要伫你的面前恳求上帝，你伫今仔日，你的圣神运行伫阮的中间，互阮会通对无共款的背景成长，但是伫上帝你的真理中间来受造就。求上帝清去阮的心，亲像今仔的圣经讲，
要换命水对上帝你的圣殿流出，要满伫人的心上。迄是一个清气、水搁清气的江河。我们恳求天父上帝，你也互这间教会，阮所活出来的主张，阮所想的思想，阮的品格拢正对一个这个社会的清流。求天父上帝伫阮中间，阮安尼恳求祈祷，我耶稣的圣名。阿门。今仔日我要甲咱做伙来思考一个基督徒伫社会内底的社会责任。伫影响我的中间有一个真要紧的一本册，我首先要用这个作者甲伊所留予神的世界，特别是伫20世纪的时足大的影响。这个作者咱拢捌听过伊的名，你嘛应该会记得我甲恁分享伊所讲的一个祈祷文。而望伫今仔日的礼拜，兄弟姊妹，咱拢得到上帝圣神的帮助，唤起咱生活伫这个世间，但是无甲这个世间同流合污。属伫这个世间，但是确实有无共款的主张。这叫做上帝光明的景致。通过圣经，通过圣神，基督徒毋是干那伫教会做礼拜，基督徒要互上帝来使用。伫每一个时代，拢真侪有影响力的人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的教会，伫各种的代志顶悬，无论是个人的领袖，无论是社会的政治公共的事务，咱拢有主张。咱每一个人毋是听一个口号，但是对圣神甲圣经的主张来帮助咱做正确的决定。我要甲咱分享一个人，伊叫做尼布尔。咱多数的兄弟姊妹，可能你了会记得牧师要甲恁分享一个祈祷，迄个祈祷安尼讲：求天父上帝赏赐我勇气，去改变我会通改变的事，勇敢去面对这个社会毋对，但是需要改变的事。主要若是我会当改变，求你赏赐我勇气，参与迄个改变。求天父上帝赏赐我平静的心，求天父上帝赏赐我平静的心，去面对我袂当改变的事。第三，伊讲求上帝赏赐我智慧，互我知影什么是我的责任，我应该去改变。求天父上帝通过这个智慧，互我知影有一寡代志，毋是我会通改变的代志。这个尼布尔，这个牧师，这个祈祷，伫全世界中间，互真侪教会甲伫侪艰难中间，感觉焦虑的人，因为伊的祈祷文叫做平静的祷告，宁静的祷告。愿天父上帝，互咱所听到毋是伊的祈祷文，伊所写的这本册真有意思。其实我伫新人院大概要将近40年前，我就读到这本册，但是迄个时阵并读无介清楚，嘛无真深的感动。伊的册的名叫做《道德的人甲无道德的社会》。这个人伫1932年写这本册，伊影响足侪人，其中有几个人恁拢知影。你捌听过牧师伫讲道中间甲恁讲，一个社会掌权的人爱主张维持社会叫做强者公义。这恁听过这个话吗？这个人是什么人？这个人就是美国的总统，伊叫做甘乃迪。甘乃迪读到这个道德的人甲无道德的社会的时阵，伊伫伊受选才做美国的总统，伊就任时顶悬就足清楚，伫伊的就任词顶悬，伊就讲，无论是苏联，无论是美国，世界上强的国家，因拢要有责任来共同维持、共同维护。强者公正，弱者安全。手无开来通保护家己的细汉囡仔，爱有一个制度，互迄个细汉囡仔当伫一个真平安的环境来大汉。伊袂受到人的骚扰，袂受到人的性侵，伊的隐私会当得到保护。强者公正是一个西方民主的世界足大的主张。搁第二个人，有一个人，伊叫做 Martin Luther King。咱若知影，这个人，咱俗称伊叫做金恩牧师、金恩博士。伊就是伫1960年代美国一个真要紧，徛出来带领迄个社会觉醒反省的一个牧师。甘乃迪甲这个牧师，这两个人，拢为着因所
共同得到感动的这个，互美国的社会成做一个道德的社会。因两个人拢也为着因的政治主张，这两个人拢死伫暗杀的中间。但是这两个人对美国的影响足大足大。尼泊尔这个牧师伊讲道德的人，为什么人会有道德感？伊讲人的道德感，伫这个所在，伊讲人会通站在一个有道德的人是有几种的因素，因为伫人的内面出世，人本人自然而然就有一种的良心。人出世就有一种的良心，有可能受到伊的父母的影响，有可能受到良心的吸引。个另外一种就是信仰的影响。个第三，人主张要做好，行公义、好人民。为什么？因为有一种宗教信仰甲理性，所以人若单独的时阵，伊将容易会当主张我要做好人，我要做正直的人，我要做有良心的人。但是伊讲，伫人类的社会中间，通常拢有一种不可逆的倾向，就是绝对的权力、绝对的腐败。伫权力、伫利益。甲伫人的自私中间，社会通常拢是同流合污。无论是集权的政治，或者是伫民主的国家，社会通常拢是取得执政者最大的利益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这个礼拜，咱甲上帝祷告，主，这个人影响着神的世界，伫2000年来。神的世界甲真侪人的世界无共款，因为所主张的就是人权，所主张的就是民主，所主张言论的自由。亲爱的姊妹，咱台湾的民主得来不易，您同意吗？咱台湾的言论自由也得来不易。兄弟姊妹，若无人老火，咱的宪法100条，不是宪法。就是刑法100条，绝对的言论自由，并不很简单来到台湾。但是恁敢知影，迄个人是什么人用伊的性命讲出来讲，台湾需要破除言论的，要得到言论的自由。郑南榕，伊是一个外省的第2代，但是伊勇敢，伊引火自焚。当然，牧师无鼓励咱做这种代志。生命真宝贵，但是我要甲恁兄弟姊妹讲，言论自由唔是遐简单得到，嘛唔是用言论自由来破坏民主社会共同的利益，对吧？所以言论唔是讲只要我喜欢什么话我拢有使讲，言论是有一定的一个道德公义的立场，迄个言论才受保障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。有啥物牧师伫这个时阵要甲恁讲这个题目？因为我感觉1年来，咱台湾有一寡焦虑。有人甲我问讲，牧师开不爱开放教会去做罢免的这个收集的据点？现在你感觉牧师安怎该回答？牧师讲，毋是讲牧师讲，伊讲连火箱都徛出来，新闻都徛出来，牧师咧创啥？现在你想？咱的教会应该伫这种的争论的内底，咱徛伫什么立场？可以是蓝，可以是绿，可以是白，但是不要红，不要黑，不要金。你想看卖？兄弟姊妹，每一个人拢有主张，每一个人嘛拢有同温层，这是足自然的代志，无人会当侵犯你喜欢哪一个颜色。但是今仔日牧师要甲咱鼓励，你我都没有颜色，我们是干干净净的清流。因为信仰带予咱的是超越你的原生家庭，超越你的社会的同温层，互你对内面有一个主张讲，我虽然有一个同温层，互我感觉真认同，我参与因的决策，但是还有一个更较要紧，我的身份就是我是天国之子。我应该是这社会的清流。牧师利用这个礼拜嘛，要甲咱讲，
牧师主张，咱的教会赖族群不要再贴那一些引起仇恨或者引起争论的，因为伫咱的赖族群内底，并袂当解决这个问题。你敢不同意？你会使找你的同温层去讲，你袂当主张大声讲。但是伫咱的教会内底，彼此尊重。咱伫咱的教会中间，莫用迄种仇恨性、羞辱性的言语。看到一个贴图，你用一寡脏话给骂倒对，然后讲对不起我贴错了，我要收回。兄弟姊妹，我无意思讲什么人，但是咱是一间教会内底，咱对无同款的所在来，咱当然有咱无同款的主张。今仔日牧师甲恁介绍这本册，最主要就是爱主张讲，咱的教会爱讲做一个互上帝的话，甲真理，甲真爱，真理甲真爱，两项是左手右手。愿上帝帮助咱，真做一个伫这个社会中间会当亲像尼泊尔牧师，伊有一个主张极大的影响，甚至影响到后来奥巴马总统。奥巴马伫这本册中间采取伊不妥协，主张做社会维持社会中间应该有一个道德的观念。伊是毋是一个成功的总统，我唔知影，留互历史去批判。但是奥巴马总统读伊这本册了后，伊对心中有感觉讲：我既然有权利叫做美国的第一个黑人的总统，我应该真公正，伫两个无同款的。这种的人权的主张的社会内底，做和解、做公正，因为任何事拢有无法度100%大家人拢同意，所以人需要互相听、互相包容，佮再讨论，充分的尊重佮讨论，是民主社会中间上真要紧的一个游戏规则。充分的讨论，然后共同做决策，不是多数的暴力，唔是安尼。所以民主的社会唔是讲人济就赢，唔是安尼。因为今仔日的台湾有两个势力，老师拄则牧师甲咱讲，不要红，不要黑，不要金。因为台湾其实真侪红色渗透的危机，我唔知恁有同意牧师安尼讲无？咱真侪台湾人公庙嘛咧招，只要买一张机票落地招待，一路吃到饱。毋是干那公庙啊，连学校老师啊，连传理长啊，兄弟姊妹，恁中间敢无人去受过招待？有的人咱拢毋敢讲啊。但是为什么咱都爱食迄个一路吃到饱、落地招待？这种好康的吗？兄弟姊妹，有在真侪时阵，人伫迄个好康的中间，就落了把柄，以后伊就无法度讲伊唔爱讲的话。所以真侪政客伊去伫迄个即种的情形的中间，我相信在红色渗透这个渗透的内底，因倒到台湾中间无法度真公正讲应该讲的话，渗透到公庙，渗透到黑道，渗透到帮派。你毋知有注意到无？顶礼拜，白人就一阵驻联邦的堂口的堂主，想要伫立法院的国会餐厅内底办新帮主的选举。兄弟姊妹，咱会当点点，但是咱无应该点点。愿天要上帝帮助咱，伫今仔日个礼拜，毋是听牧师的政治主张。其实我真无爱甲恁讲即个题目，因为我算来算去，恁100票，咱100票，会当伫台湾做啥物代志咧？更何况咱遮100票嘛，无法度讲牧师讲向左就投给左，向右你就投给右派，无可能。因为咱中间逐个人拢有咱家己的主张。牧师要鼓励恁祈祷，牧师要鼓励恁想。我的决定要安怎决定，才会通互台湾更较好。兄弟姊妹，如果你若是听台湾，你应该想讲，我怎样做，才对我的国家、对我所成长的台湾是好的。兄弟姊妹，勇敢，
你若感觉好，勇敢去做你想要做的代志，因为这才是一个有责任的现代的基督徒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。拄则我甲咱分享讲，这个牧师伊的祈祷帮助真侪人。我知影咱有真侪人真焦虑，伫中间有真侪无共款的主张的事，看到无共款的新闻，牧师要甲恁讲，毋免惊。我相信上帝是照顾台湾的上帝。我相信上帝毋是一个政客的上帝，但是咱的上帝是一个真正照顾台湾的上帝。立法院立迄个法叫做壮世代，然后去登记家己一个壮世代协会，立一个法一路吃到饱，这叫做真啦。拄则牧师甲你讲火红、火黑、火金，兄弟姊妹，今仔真侪帮派是两岸相通啊。中国摕台湾，兄弟姊妹，毋是中国摕台湾。牧师无鼓励恁反对中国。但是反共，我要甲恁讲一个故事，影响我足大的一本册。当我来到德堂的时候，我读这本册，这个主角我今仔日无要讲伊，但是为这本的故事内底写一本序言的一个天主教的神父，伊的故事。你若要看，你甲牧师讨，牧师一张送你。这个人叫做朱立德，伊有8个兄弟仔。其中有4个兄弟仔做神父，这4个兄弟仔中间，敢若伊无关伫中国的家了。伊有4个兄弟仔，一个关到死，另外3个加起来判徒刑期168年。堂堂正正的中国人，才是这种的人。有的人决志要做堂堂正正的中国人，我尊敬伊迄种。社会、国家的责任，但是，当你愿意做堂堂正正的中国人的时候，你不能忘记，还有一群人他要做有尊严的台湾人。这不是我，是原住民。原住民生来都不是炎黄子孙啊，兄弟姊妹。咱住伫这个土地，活伫这个土地，成长幸福伫这个土地。去食官庙讲，到底是啥物人庙讲，啥物人去食？言论的自由真容易情绪化。兄弟姊妹，牧师今仔日所讲的，这拢是新闻。这新闻会互人心里畅快，哇，骂得好。但是这言论嘛会互一条人伊心内感觉不安。兄弟姊妹，清流是什么？今仔圣经拄啊是伫圣经中间2个真要紧，前后2本的经文来差600年。以西结书是伫一个状况叫做亡国，以西结书伫旧约这个以西结书，伊就是伫巴比伦以色列人和巴比伦王国帝国甲伊侵略，然后巴比伦中东这个地方，拢去巴比伦帝国统一。伫迄个时阵，先知以西结上帝互伊做一个看去一个异象，天使带伊看去圣殿。所以基本上以西结书所讲的，毋是迄个毁坏耶路撒冷，因为耶路撒冷已经去巴比伦统治，所以耶路撒冷的礼拜堂圣殿已经被毁坏。上帝互伊看到一个异象，有一天要有新天新地。第二个伫今仔日咱所读的这个启示文，毋是启示文启示录，是使徒约翰伊伫年老中间所看到的异象。这个异象拢咧讲起伫上帝的圣殿内底，对这个祭坛的正平，对这个所在有一个水泉流出来，然后对这个大门伫水当。当时的圣殿是起的是当的方向所起。为什么？因为当的意思就是逐日拢看到日出。这个流过，恁家己倒去读一段故事。但是伫这个所在咧讲起，一个真要紧就是信仰，就亲像活水江河。上帝的话，上帝的圣心所流过话的所在，
伊讲即个清气的水泉，要互人得到医治，佮互万民生气活泼。用这段圣经来祝福咱所徛起共同的国家台湾，咱是一个命运的共同体。无论你斗什么人，最后的结果咱拢只会承受，对不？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互上帝所听这个美丽的祷词，每一个后代咱的子孙，因能够享受生活在这个土地顶端，迄种的平安，迄种的尊严。所听的姊妹，愿上帝对你讲话，毋是因为牧师伫讲道中间勉强恁听我对圣经的解说，我毋敢滥觞解说这个圣经，但是道德的人甲无道德的社会，所听的姊妹，愿上帝设立你，成对台湾21世纪的守护者。你愿意吗？你讲牧师，我是啥物人？我遮尔无路用，我遮尔细，我的影响力遮尔细，我要安怎才对21世纪台湾的守护者？你若听到无适当的言论，毋免甲伊辩。有当时你会当保持沉默，因为沉默就是表示我无赞成你的主张。但是你嘛会当徛起来讲，你所讲的毋对，你会伤害到咱共同的社会。你所讲的毋对，你会伤害到咱的共同的教会。电人教会国民党敢袂使来，用黑白讲牧师，分啥物党袂使来，啥物党会当来？兄弟姊妹，咱中间有真侪人有你的政治立场，嘛有人讲长老教会是民进党的。牧师甲恁讲，伊一句叫做无所，无所就种黑白讲啦。国民长老教会不应该是民进党，毋是。今仔日牧师用这个基督徒爱做社会的清流，咱来立志做一个干干净净、透明、晶莹洁白的一个宗教团体。兄弟姊妹，愿天父上帝伫咱的中间，社会咧看咱这堂教会，教会是一个光，教会嘛是一个盐，教会有伊的功能，教会有伊的社会责任。1932年，尼布尔伊所写讲，基督徒要有一个社会责任。你看，伊影响马丁路德 King， 伊影响着甘乃迪，敢有影响你？我感觉有。兄弟姊妹，因为伫我读大学的时阵，我的老师就甲我讲，强者工作，弱者安全。我听到伊讲的时候，我还阁去求证呢。我真正去买一本美国的100个影响美国的演讲，其中有甘乃迪的演讲词、就任书，嘛有林肯的总统的就任书。我的老师怎讲的？我要求证讲，有影这句话真正是甘乃迪安尼讲无？伊用语安怎讲？其实伊用语并无真正讲强者公正，弱者安全。但是有一段话，伊的意思真正就是强者公正，弱者安全。你若想要爱问讲，今仔日牧师甲我讲敢有影？恁试看卖咧，恁去毋免Google啦，你用 Chat， 你啊问讲甘乃迪有讲过强者公正，弱者安全这句话无？兄弟姊妹，咱对上帝，咱读圣经，最主要的是不是人云亦云，咱伫上帝真理的中间做一个有主张、有思想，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。咱有一个社会责任，所以尼布尔有影响到甘乃迪。尼布尔伊所讲出的这本册，虽然我无读甲精通，但是伊通过伊所影响的人嘛，有影响到我。所以伫我甲恁做成长的过程顶端，我毋是干那伫讲道甲恁讲，我嘛甲咱的青年讲。所以偶尔我嘛会听到咱中间有人安尼祈祷，会去引用到强者公正，弱者安全。兄弟姊妹，感谢上帝，真理假不了，邪恶真不了。邪恶伊本身的意思是什么？伫西方的字典写恶这个字，伊解说做没有人性，就简单。
邪恶就是你的心内做人应该有的人性，但是你扭曲，你为着你的利益，你为着你的权柄，你讲迄种无人性的话。兄弟姊妹，永远来保持你内底有你做人的形象，有你做基督徒伊真正的本性。基督徒要做社会的清流。你敢会当问你家己讲，牧师你点点莫讲道，我来想看卖。牧师今仔日就是要唤起恁家己想，你感觉清流应该具备有什么样的特质？唔免听别人讲，无贪心，无欺巧，无讲白贼，是就是是，唔是就是唔是。基督徒的性命无管理，通妥协；基督徒的性命嘛唔好，同流合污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，主耶稣保护洗清咱，互咱有很干净的智慧，要真正确做一个社会公民应该有的主张。今仔日个经文安怎讲？其实这两段经文最主要讲的主题就是天国降临啦。耶稣讲：“恁着安尼祈祷，讲愿你的国临到伫地里，亲像伫天里。”牧师要甲恁分享讲，你将这句话安尼改，你讲愿你的国临到。伫我的心内，亲像伫天顶。如果你若常常安尼祈祷的时阵，上帝圣神伫你的内底，你毋免了解什么叫做清流的主张，你的心清气，你内面有换心正直的心。愿主的国临到的时阵，咱就会成做一个真有智慧也真细正、心清气，我的心快乐。这就是耶稣咧教伊学生祈祷讲：愿你的国临到，伫台湾，亲像伫全世界。伫这个所在咧讲的，就是以西结书伊内底咧讲，天使带我进入礼拜堂，看到这个祭坛有一台水泉，上帝水泉对这个讲台顶悬的宝座，是上帝的宝座所流出，然后这个水泉流出了后，对迄个门旁出去，然后。对这个礼拜堂的外面，到去到咱教会外面的大厅，圣经是安尼写。伊所看到的礼拜堂，就是耶路撒冷的圣殿的仪表。迄个大大概有偌大？大概500场，500场就是250公尺，有内院有外院，伊所流出了。伊讲当这个水流出来了后，伊慢慢往东边直直流去。因为耶稣撒冷伫地图顶悬是伫西方较歪，即个地中海，伫一个山头的顶悬耶路撒冷，伊流出来了后，慢慢即个水往约旦河，就是伊的东边，安尼慢慢。伊讲即个水最后流入一个所在，叫做死海。死海水就是伫海拔大概300-400公尺，咱真侪人毋捌过去以色列，包括我。咱拢毋知以色列伊个国家即个地图，甲圣经的地图大概是安怎？死海是低于海平面、水平面大概300-400公尺。你讲靠遐尼低的所在，如果你有机会，你若好奇，你当报名去圣地以色列去旅游去看卖。迄个死海水是有入来，无出去，所以盐分愈来愈咸，但是伊讲有一日，即个活水要流入，迄个无活米，无都活落去，会死海。所以兄弟姊妹，这是一个象征性的意象。伊咧讲起上帝的圣神的活水江河流入一个国家，一个国家就改变。我甲咱讲一个故事，一个妈妈生8个囝。4个人，一个死伫监狱，剩的关168年。后来有一个天主教的教宗叫做约翰保禄2世。约翰保禄2世接见这个朱立德，就是这个拜老四这个兄弟，伊对罗马直接
伊就互天主教的教宗派伊来台湾做神父，无派伊倒去中国，因为伊若倒去中国，甲伊兄弟同款。后来，约翰保禄二世接见伊的妈妈，甲伊手牵起来，对心中足感动的，甲伊讲：辛苦我的姊妹，你是一个受苦的妈妈，你养育出来真正堂堂正正的中国人。你伫中国的专政共产党的统治的下面，你的囝讲迄个勇敢的话。兄弟姊妹，甚至伊的兄哥死的骨灰，伫1年后，共产政府才准伊的妈妈甲领倒去。不但伊的妈妈领倒去，甲伊的哥哥的骨灰袋，教会甲伊的妈妈讨讲：你敢会当，互你的囝的骨灰一寡互我？所以天主教有将这个神父伊的骨灰，还毋是舍利子。伊家保留诚侪亲像，常常放伫心内一个记号。勇敢的人，连死都毋惊。兄弟姊妹，愿天父上帝互咱诚侪社会良心，毋免牧师甲恁招，恁要斗倒一边，恁家己去斗。愿天父上帝帮助你，互咱做好的选择。台湾的将来伫咱的手中，新的耶路撒冷，新的国家，新的文化。互咱子孙骄傲的台湾，兄弟姊妹，咱每一个人都不缺席，好不好？愿咱伫主的面前，咱讲：主啊，这个活水江河生伫我的生命中间。今仔这个讲道，若咧讲起一个异象喊果，甲咱一生都无祝福。咱的生命需要有一个清澈的清流。人的心若清气，伊看什么拢清气；人的心若垃圾，伊看什么拢不顺眼。兄弟姊妹，愿咱的天父上帝对天顶落伊的圣神的雨，活水江河，伊的圣神甲你三甲地底。这就是代表对落雨的中间，伊甲上帝讨讲：想使我清气的心，互我内面定心有正直的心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，主的江河生伫你个人的生命中间。今仔日因红长老带咱唱的第一条诗歌就是圣灵的江河。上帝江河亲如活水泉。耶稣讲：你若知影我是啥物人，你甲我讨。我所想事你的水，你啉了袂搁再吹干。你会记得迄个故事吗？咱的生命若有上帝的灵运行的事。咱自然而然，咱对垃圾的物件，咱就讨厌；咱对迄个黑白讲的话，咱就拒绝。愿天父上帝帮助，咱拢有活命的水泉。请听这句话，伊讲：天使阁报我看，伫耶路撒冷城的街路顶悬有活水江河，伊清亮亲像水晶。当我读到这段话的时阵，我真愿意为兄弟姊妹举手祈祷，主啊，祝福阮所有兄弟姊妹，拢清清气气。主帮助阮，互阮的生命是会发光，是透明的。人看入的时阵，伊就感觉一个很干净的一个灵伫迄个所在。兄弟姊妹，上帝敬咱是为着要互咱享受。一种灿烂的、清洁的、明亮的生命。愿咱伫今仔日个礼拜，每一个兄弟姊妹，你甲主讲：主啊，迄个水，毋干那对德堂教会礼拜堂流出去，迄个水要流伫我的生命，到我会行顺顺。迄个活水江河，清亮亲像水晶。愿天父上帝祝福咱，咱做一个正直的基督徒，道德的人。活伫无道德的社会，愿天父上帝对咱讲话。这就是这个地图，伊咧讲起有一个礼拜堂，吼，然后这个红色，这是我将这个经文的解说所画出来红色。伊讲礼拜堂内底有一个礼拜堂，这个礼拜堂的规个亭
总共一共有200长正方形，大概迄个多大的环境，就是250公尺，250公尺，500条，条就是安尼吼，啊，犹太人的一条就是一个手的数字，大概50公分，吼，所以兄弟姊妹，愿上帝的活水泉伫咱的教会，也伫你的生命中间。咱活伫一个真多元的社会内底，这个社会有真侪无同款的主张，但是基督徒有权利主张讲，我不要受这些我不要的暗黑势力的影响。你若听到无好的话，兄弟姊妹，第一时间就不要听。你若看到一个色情无好的影片，对你的手机照出来，不要好奇，搁个点开来看。兄弟姊妹，咱活伫一个真多元的社会，咱活伫一个真容易受污染的社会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心中不法的隐喻，然后无好的意念进入到咱的内面的时阵，咱求天父上帝帮助咱。咱甲伊讲，我不允许这个黑暗扭曲的想法进入到我的家庭。兄弟姊妹嘛，教你的囡仔祈祷。第二个囡仔要个是非没有受污染进前，你要用是非对错，常常讲给你的囡仔听，教伊坚持。你的囡仔要因为伊伫心中有这种的判断，伊一生要行伫正直的道路。兄弟姊妹，愿天父上帝帮助。拄则牧师甲咱讲，不选蓝不选绿，我唯一的选择，就是叫清气，亲像水晶，那么透明，那么干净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不要选红，不要选黑，不要选迄种的贪得无厌的这种的金流。兄弟姊妹，无简单。因为这3项拢是一个人生内底上较困难的诱惑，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互咱伫咱的生命中间选择重要的代志。求天父上帝帮助。兄弟姊妹，你可以有颜色，牧师伫今仔日主张中间绝对没有阻止你归属于你原来应该有的，你想要有的。但是牧师有讲到，有人要做堂堂正正的中国人。咱都要真正亲像朱立德神父，因的家族是伫信仰中间，真正连死都唔惊，敢坚持因的信仰。坐伫共产党的监狱内底，8兄弟仔内底有4个坐168年。兄弟姊妹，尊重咱中间有的人，因的身份原本就是台湾人。兄弟姊妹，我嘛唔是台湾人咧，我是福建人。我来到台湾是第5代，但是有一句话叫做何德何能，阮的祖先会通来到台湾。真正的台湾人就是咱常常咧讲，古早甲人吞大，咱甲伊讲还啊。兄弟姊妹，会记哩，以后绝对唔通对咱的嘴走这句话出来。有一次，阮咧聊天，有一个原住民的牧师，伊咧讲，因的刀啊，上山打猎，因讲有一刀啊，我讲哦，翻刀，伊马上就甲我变面。猎刀不是翻刀，是我翻啊，唔是伊翻啊。兄弟姊妹，主感动咱有智慧，感动咱有敏感，这个土地拥有咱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没有仇恨性的语言，没有派系的语言，有包容的语言，有尊重的语言。你可以有颜色，但是你要活出那个颜色真正的价值，而不是同流合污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愿所有的中国人不再受苦，因为伫我一生的旅程过程中间，我有一个中国牧师甲我讲。真正的中国的牧师，因为阮伫普世会议内底熟悉，有一段真长的时间做伙，
等我要3小时要离开的时阵，一个牧师跟我讲，共产党没有资格统一中国。兄弟姊妹，共产党跟中国不能画上等号，因为有真侪中国人，因对伫台湾的后壁，因的脚步，台湾人所享受的言论自由，甲真正的民主。所有一个中国人，伊伫网络查证电源，后来联络，保持有一个伫主的内底兄弟姊妹的关系。伊直接甲我私赖，伊甲我讲，牧师，我想要甲你讲几句话。伫讲话中间，伊甲我讲，牧师，台湾一定要独立，啊，若无阮中国会没有盼望。兄弟姊妹，台湾的立法院不应该成为香港的立法局，这是我的主张。因为因受权是要为着台湾制定正义的立法，唔是将台湾立法局化。你听我意思？我相信台湾永远袂是明天的香港，因为台湾有一群有智慧的台湾人。第三势力就是台湾的清流之一。我们刚刚讲第三势力就是绝对是清流，因为第三势力嘛，有可能是无主张的人，伊就凭着情绪伊去做投票。但是牧师要甲咱讲，我们应该要做中立的、清洁的、智慧的第三势力清流。今仔日若完全无国民党，嘛毋是台湾的福气；今仔日若完全拢国民党无民进党，嘛毋是台湾的福气。台湾的政党的民主化应该要有互相的监督，这是绝对的真理。但是需要有一群人民爱甲因讲，我授权于你，但是我不同意你的做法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不是民进党，绝对不是民进党。因为早在民进党之前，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就讲很多有关于本土化的社会伦理和政治主张。求天父上帝帮助恁知影讲，我们的信仰是可以有所作为，我们的信仰是有神的同在。所以兄弟姊妹不要焦虑，当你感觉有条不甲人有无共款的主张，唔免害怕。我老师甲我讲一句话，恁捌听过，因为我捌甲恁分享。伊讲唔免惊甲人意见无共款，但是唔通失去彼此的尊重。你同意吗？就一个多元的社会，人拢会使有主张，但是留几分情面给无共款主张的人，倾听、坚持，拢是咱的权利。求天父上帝帮助咱，与其给魔鬼胡乱用，就应该把它拿回来给上帝用。如果咱授权给一个受教托的人，因也无法度真正是细正来照因的本分。我有一个态度，就是与其目睭暗起来莫看，好了了，兄弟姊妹，这不是基督徒的态度。与其让魔鬼用，不如也应该把它拿回来。上帝求你该分别最圣，摕得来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，邪恶甲上帝是不能同流合污的。邪恶伫圣经中间所讲的意思，就是心中无好，失去了人性。上帝公义就亲像日出的光，伫人的内心哪来哪光，直到一中道。我要鼓励兄弟姊妹，咱来到教会爱改变，唔是为着今仔日的这立法院的事件改变，唔是。咱来到这个教会，最重要就必须要光变做咱的思想，伫咱的品格，伫咱的想法，伫咱的内底人生的判断。兄弟姊妹，我发现有的兄弟伊真容易改变，而且伊改变就互人拍拍手。后来我发现，嘛有人真无容易改变，
一世人无改变，会改变的人通常拢是伊心内谦卑，伊心内敬畏上帝，伊欢喜接受上帝的话。而且每一个人读到上帝的话，迄个话拢会反复伫伊的心内做思考。这种的基督徒会享受到清流的恩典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愿主甲咱大家伫今仔日个礼拜，圣神帮助恁。啥物叫做清流？正直、清气、圣洁，有主爱，有怜悯。兄弟姊妹，圣经中间所讲的，各种的好，拢是取了清流的本质。兄弟姊妹，愿上帝帮助你，伫今仔日个礼拜有所收获。唔是因为牧师讲道的内容，是因为上帝圣神对你讲话，互你的生命透明，使你的生命清气。愿上帝对伊的宝座所流出这个活命的江河，对你流到你的子孙，对你流到你的子孙。生命是可以经营透彻，没有颜色的。我回到圣经来讲，咱伫这世间当中拢一定有颜色，但是除了这个颜色，还有一个更加重要，就是来自于天堂的迄个透明、圣洁、清洁。主祝福咱所听爱的姊妹，光明之子，圣洁公义，良善纯正，心中无邪，这就是清流。愿天父上帝帮助咱，阁有公义无私、纯正良善、是非分明。无道德的社会，尼泊尔牧师讲，就是因为人自私；第二，人贪财；第三，人侵权掌管。愿天父上帝帮助，互咱伫这个社会中间，咱知影照顾弱势的生命。尊重无同款言论的自由，今仔日的台湾言论自由得来不易。愿天父上帝帮助，遐会打着民主反民主，打着言论自由，用言论自由来扭曲民主的人。求天父上帝互台湾人有智慧，听有。教会应该讲清气的话，恁同意吗？教会应该讲清气的话，是无色彩的话，但是是应该会通亲像水洗清人。清流就是真理，清流就是对的话，伊会洗清人心中的污秽。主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，祝福咱台湾，祝福咱台湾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主愿将阮的乡土，将阮成长的国家台湾交伫你的手中。阮深深相信，你的平安甲公义要对天降临，对阮教阮的行行顺顺。所以伫今仔日个礼拜，阮读到圣经以西结以及启示录，阮听见圣经的话，安尼甲阮讲。要有新天新地新的耶路撒冷的圣城对天降临。主啊，你更新的灵，甲台湾的教会三甲之地，互台湾的教会拢流出这个清气明亮，亲像水晶的水泉，对上帝你的施恩宝座出，管握台湾这个土地，洗清人内心遐的自私邪恶。主帮助阮今仔日个礼拜，互台湾受着祝福。我嘛伫你的面前互相相招，我要成做一个清气的基督徒。主啊，求你的圣神帮助阮，做伙同齐讲阿们的兄弟姊妹。主，你互阮内面有清气的心，有正直的心，这是阮的祈祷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求。
这只是来吟圣诗367首，是阮的主永远听人，请起立吟全首。请坐，准备奉献。
现在这咱真欢喜，对北部来杨玉姐甲伊的公主，吼，佮今仔个来做礼拜，吼，咱真欢喜，愿上帝祝福咱伫新的一礼拜中间，主的主爱，甲咱三甲伫地，咱嘛真欢喜听到咱所带导，所看入的刘老师老长老，伊的身躯咧恢复中间，感谢上帝恩典，互伊伫住院的中间有得到真好的渐渐恢复过来，咱继续替刘老师祈祷，愿上帝带伊倒来到咱中间。勇壮佮健康，勇健佮健康。咱用这个诗歌来做咱的代祷佮祝福。咱用这个诗歌来为着咱祈祷，嘛为着你所少年的亲人祈祷。愿主的听，愿主的听，充满咱心内的生命。愿主的听，踮伫咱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内。所听你，所听你，伫咱的心中，伫你心中最大的福分就是耶稣永远听，求咱脱离黑暗的关系，脱离黑暗关系，带咱进入光明的国度，进入光明国度。哦，耶稣听你，伊会救你，耶稣永远听你。咱当心来祈祷。主，阮少年阮中间有人破病，有人倒床，有人心内有苦楚。主，阮为着阮所知影，阮的兄弟姊妹，阮恳求上帝你的怜悯，你的听就亲像这个清气冰凉的水泉，是圣神的江河，见若行到的所在，逐所在的活命拢要活跳跳。主，求你将这种的困难，用你的听真侪医治安慰扶持。互这个社会也会通因为听来真侪合一，也因为你的听来重新起造，也愿天父上帝你的听伫阮教会中间的阮的时代长辈，互因伫年中的岁月的内底，上帝你的听真侪因最大的安慰。当因的囡仔离开因出外工作，当因孤单徛起伫厝内，主啊，因虽然孤独。但是无孤单，因为上帝你的圣神甲天使要甲因三甲伫地。至圣的天父上帝也求你照顾伫阮无熟悉，但是甲阮同齐做礼拜的兄弟姊妹。主啊，愿你的听伫全世界伫空中播扬，无论伫什么所在，见若听见你的名，同齐敬拜的人，拢平平得到上帝你的恩典的充满。主啊，也求你运行伫阮的兄弟姊妹的厝内。互阮的兄弟姊妹经验着大大细细，伫主你的恩典中间的照顾，主互阮活出来，主你所福愿的形象。主啊，就是光明的镜子，就是清气圣洁的镜子，就是一个良善佮有正直的灵伫阮的内底。主你帮助阮，用你的听来管压，互阮的生命成长。我安尼恳求祈祷，我给耶稣基督的圣命，阿门。咱下面来为着生日的人来祈祷，好不好？咱来请生日的人举证，生日快乐。咱来为着生日的人来做祈祷。恳求主你施恩赐福，祝福阮当时的兄弟姊妹，伫生这个时，因会当经验着，什么叫做来到主施恩做情，领受你的恩惠迄种的滋味。祝福每一个生这个人，伫你的圣殿来夹目望你，对心中甲你讨的事，
主你就正因心中的所愿。主因为你是一个看顾人的上帝，你嘛甲阮讲，当阮还未讨的时，你就已经在阮心内的愿望。主啊，你是一个看人内心的上帝，求你伫阮的兄弟因生日的时，求主你赐阮祝福，互因的生命中间是满满有上帝你的油，对因的头壳到因的骹所行过每一个脚印。主啊，互因食做稳定的记号。阮为着演讲遐祈祷，也为着娱乐基政祈祷，求主来照顾单汉姊妹，甲即个新庄的阿嬷詹亲亲，求天父上帝，你甲伊同在，至圣的天父上帝，人的一生是70，永壮通到80，其中所夸口的，就是摇花祝福满满。所以伫你面前安尼相信，也安尼出声祈祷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生日快乐！上帝祝福你们。啊，咱真欢喜看到佩奇，吼，佩奇，恁来头前牧师为你们祷告，吼，佩奇做这个脊椎的手术，吼，恢复的过程，咱来为着伊，手术后第一次来到教会，吼，耶稣爱你们，来，过来，靠后行，啊，你胡弟兄嘛来。咱做祈祷吼，至圣的天父上帝，阮伫你的面前，为着阮的姊妹，恳求主你赏赐，主你互伊恢复有上帝你奇妙的稳定。耶和华以华拉华，耶和华你是一个医治者，你是一个活命的源头。主，阮将阮的姊妹交伫你的手中，恳求主你施阮伫伊的心上，互伊整个脊椎的功能会当回到亲像出生的婴孩，是一个活的，是一个通透的，是一个臃肿佮健康。至圣天父上帝，阮将胡弟兄交伫你的手中，求天父上帝，互之间甲佩奇，因两人会当伫主你稳定中间，同齐享受同得生命之恩，因的婚姻的生活，因的家庭的经济，甲因囡仔的成长。主，阮将因父交伫你的手中。求主你帮助，互因灵魂体都强壮。我来恳求祈祷，我给所有性命。阿门。耶稣爱你，交给你。咱来请师父来报告。我来报告顶周聚会，请咱家己看。本周聚会主日礼拜日9点半伫礼拜堂，祈祷会拜3、8点伫教堂，查经班拜6早起9点，到暗时7点半伫线上。圣工服侍，下礼拜私会请林秋吉长老，领诗请陈孝客、苏琴，请陈美秀执事，书宪交代，尤丽芬甲郭依玲两位执事，爱餐李淑晶姐妹。圣安讲读经表，请咱照这顺序来灵修。集体交通，第一，本主日爱餐后举行，下主日圣餐爱餐后请举行4月份定期中集会，请中集出席。第二，本主日下晡1点半。妇女团契聚会，幸福到我家，地点伫李淑清姐妹家。爱餐结束，教会集合出发。第三，请为所有里外兄弟健康甲生活代祷，求主保守大家心身灵拢健康，耶和华伊力稳上加温。第四，杨那春结束纪念奖学金申请资格，大学70分，高中70分，高职75分，高中75。国校90分，请进士交成绩单，到4月初2为止。第五，咱为生日的兄弟代祷，方案报告，请咱家己看，若有错误答案，过继人员更正。代祷事项，第一，为心身欠满的兄弟，甲教会所有长辈健康平安代祷。第二，为教会青少年心灵课业
升较考试的祈祷，升大学的惠安，升高中的善如。第3为适婚青年婚姻代祷。第4为出国在外的青年林宇轩、刘一鸣、庄爱玲、陈恩金代祷。第5为姊妹教会代祷，妇人一节得去打牙。以上，咱来吟上营511首。俄勒上帝至高至尊，请起立吟全首。吟之煞，请牧师接导。阿拉上帝至高至尊，造化的主万福万本，地顶上世地的万民，永远阿拉白行诚实。愿主耶稣基督恩惠、天父上帝的主爱、圣神的感动，相通扶持，甲恁众人三甲地地，对即时到永远无尽。阿门。阿门。阿门。大家请坐，别倒闭会。